当职业选手踏入凶险的地下裸拳赛场时，根本没有什么你来我往的激烈较量，只有冷酷的降维打击。他带着职业擂台淬炼出的精准节奏，每次闪避都恰到好处，每次反击都干净利落。对手的狠劲儿在他的专业面前，就像是儿童挥舞木棍一样可笑。他什么都没说，但所有人都明白了一个事实：业余和职业之间的鸿沟，在裸拳赛场上会变得更加赤裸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名叫叶夫根尼·奇什科夫的职业选手是如何在裸拳赛场上大杀四方的。比赛开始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位身上有纹身的便是奇什科夫。后指有打中，节奏非常的快。刚刚开局还不到10秒钟的时间啊，就已经让对手招架不住了。奇什科夫像是闻到血腥味的鲨鱼，他看到了对方脸上的伤口，继续选择追击，又是一个后指。主要是希什科夫的这个职业的步伐呀，已经把对方给打爆了。对方呢根本摸不到他，而他可以轻松的、精准的击倒对手。前手点一点，又是一个后手。现在对手整体的节奏已经是完完全全乱了，而且很紧张。而希什科夫呢，虽然说打法很激进，但是很有节奏，而且攻防兼顾。希什科夫现在是稍微放缓一下节奏，给对方一些机会，他再观察观察，看看对方的破绽。前摆想打后直，直接撤回来，打一半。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。这是个前摆，应该是有命中，直接摔倒。这还不是摔啊，轻轻一推就倒了。我们看这个伤口已经是越来越明显。后手中拳没有打中，又是一个后手，这一下应该是要结束了。接连的2记后手，而且一下比一下重，重点是打得太准了。我看希什科夫后背的这个纹身啊，很显然他的偶像是康纳麦格雷格。我们看一下还要坚持吗？好，裁判宣布比赛结束，仅用时不到1回合，希什科夫就拿下了一场胜利。裸拳赛场对于希什科夫来说啊，这简直就是提款机啊！好，再来看一下第2场比赛，对方的身高明显是要高于他。希什科夫依旧是选择向前压制的一个态势，假动作很多，先骗对方出招，看一看对方的水平。对方有个习惯不太好啊，不是摸鼻子就是擦裤子。后指再加一个后摆，比赛结束了吗？刚刚开场20秒。不过看情况，对方还能打，很顽强。这简直就是提款机啊！好，比赛继续。希什科夫后摆前摆，再接一个后摆，比赛应该是结束了。这已经是被打懵了，捂着脸，这个腿也在发抖啊！好，比赛结束，用时应该是30秒左右。我们看这一下是在身体僵住的时候打出的一个后手摆拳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相信对这个脑部损伤应该是非常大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第3场比赛，依旧是叶夫根尼，看一下他的对手，两人长得有点像啊，都有纹身，但是还是能够分辨出来的。因为叶夫根尼希什科夫的后背啊贴了很多这个肌肉贴。这一场有所不同了，对方打法很激进，这是希什科夫啊第一次遇到比他凶的选手，而且这家伙看起来也很专业。前后跳步上步的前手刺拳速度太快了。前摆，眼睛已经是打出口了，观众朋友们，刚刚开场20秒。虽然说对方看起来也很专业，但很多时候都是空架子，只是看起来很厉害。
哦，后摆前摆，两拳打中之后，对方抗打能力不错，在原地对着空气疯狂摇闪，我也不知道对方在躲什么。我这边我们看希什科夫好像他的左眼也被打了一个小口子。啊，错觉啊，应该是没出口，是脸上。前没打空。这是希什科夫到目前为止可以说遇到过最硬、最猛的一个选手。在裸拳赛场上，有的时候呢，这个狠劲儿和拼劲儿啊，非常的关键。因为这个擂台很小，有的时候呢，只要气势够足啊，也能把对方啊吓到双腿发软。但是很可惜，希什科夫呢，并不是那种容易被吓到的人哦。这个后摆应该是打中了。一回合，毫无疑问，希什科夫是拿到了优势哦。铃声刚刚响起。还和第一回合一样，两个人非常的激烈。这是截到目前为止啊，这个唯一可以说是打的稍微有来有回的一场比赛了。但其实仔细看的话，对方多数是空拳，而希什科夫的话，他的精准度，哦，后手拳打的有些晃有效果，乘胜追击倒了。我们看一下状态，整个人是瘫坐在地上，不知道能不能继续了。比赛结束，3场比赛3场终结，这是最长的一场，但毫无疑问又是一场碾压。好了，各位硬邦邦的硬汉们，本场比赛到此结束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开吧！我太难了。美国大力士来中国踢馆，被少林寺贪吃和尚5秒爆头30多拳，当场打得面目全非，缝了100多针。观众朋友们注意看，视频当中正在摇头晃脑嘚瑟出场的家伙，没有错，正是此次来我们中国踢馆的美国大力士史蒂文·班克。别看这个家伙摇头晃脑、嘚瑟至极、嚣张至极，但他可是美国的大力士冠军，连续蝉联了3年。好，再注意看接下来出场的选手，正是来自于我们中方的选手天山巨炮阿斯哈提。好，一场巨兽之争。中国的天山巨炮大战美国大力士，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。两位选手的体型都在100公斤以上，所以说这个比赛啊，随时都有可能产生 KO。尤其是我们中方选手阿斯哈提，他的重拳呢最多能打出1300多磅，大概是1100多斤，非常的恐怖。一笑的比赛，对，刚刚我觉得阿斯哈提这个扫在对方的这个小肚腩、大肚腩啊之上没什么效果。对，两个人的这个身上的这个抗击打的这个防护太多了啊。在我们赛前的一天，称中没有任何的反应啊，所以只能是攻击最脆弱的部位，就是头部。啊，这是一个2秒吗？一个后手拳。哇，没有想到我们中国出战的第1名选手竟然输给了这个史蒂文·班克，可以看出哇，对方的这个重拳啊，的确是够猛。因为对方是个大力士，所以说他的拳头力道和杀伤力是很猛的。好，再来看一下第2场，我们中方派出的第2名选手来自于中国的邹立涛。邹立涛来头不简单了，身高1.91米，体重达到了370多斤。邹立涛是练习我们中国传统摔跤出身的，但是后来呢选择打了拳击，打了这个自由搏击。好，来看一下第2场，我们的邹立涛啊能否抵挡住史蒂文·班克进攻的步伐。在来中国踢馆之前，这个史蒂文·班克已经是立下了豪言，不赢他个180场绝对不走啊，不赚上他个1000、2000万啊，绝对不走。很显然，对方把我们中国擂台啊当成了赚钱的工具啊，他捞钱的工具。中国挣钱，美国花，我们绝对忍不了。好，看邹立涛推法不错。抓腿，哎呦，两个肉墩子的对决。观众朋友们，果然这个比赛还是重磅级别的好看。你看，
杀伤力十足啊，冲劲也是十足。在上一场比赛，这个史蒂文·班克战胜了阿斯哈提之后啊，对方现在是当众向张志磊发起了叫板，但是咱磊哥呢比较忙，没工夫搭理这么一个死胖子。上一场比赛我觉得阿斯哈提输给他呀，多少是有些轻敌了，没有想到对方的拳会这么重。好漂亮，后手。哦，不错哦，连续的进攻。我们看史蒂文·班克已经有点挡不住了。哦呦，非常可惜，刚刚这一波呀，完全有机会让这个油滑的史蒂文·班克给跑了。哎，怎么感觉邹立涛有些晃呢？哎呦，什么情况？邹立涛怎么？哎呦，哇，这个我们都没有看清楚，是不是刚刚连续的进攻耗费了太多体能？哎呦，结束了。第二。那今天好像他的这个腿法确实修鹏程的，因为修鹏程也打上自己的节奏了，一个可以漂亮漂亮，好，接着打，好，非常有效，漂亮漂亮，强毒了，谁能想到我估计他能站起来吗？谁也没有想到，谁也没有想到，功夫熊猫竟然被修鹏程中击
被抢夺。观众朋友们，这个史蒂文·班克卷土重来，再次回到中国，看起来有点不利呀。在哇！这个这个已经击打了 ，KO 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这个裁判会终止，结束了，一战成名，肖邦胜一战成名在昆仑决，他居然 TKO 了 WBC 超重量级的冠军，功夫雄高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啊？那这一次史蒂文·班克的卷土重来的计划再一次告吹了。原本是来势汹汹，但是没有想到出师不利啊！这个史蒂文·班克，一个 WBK 的重磅级世界拳王，竟然被一个19岁小将再次击败。我觉得他回到他的美国之后啊，也没办法混了。好，再次恭喜中方选手修鹏程，同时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注意看，眼前的黑人选手正在调戏中国姑娘，遭到现场裁判制止之后，非但不停手，竟然还当众殴打裁判。他是拳击历史上最臭名昭著的混蛋，在过去的5年时间，竟然因猥亵罪被警方逮捕高达19次。习以为常的他，竟然还在被捕的时候听歌，一副自得其乐的样子。经常在比赛镜头前作秀，表情狰狞，永远是一副夸张的诡异模样。甚至在比赛中上房揭瓦，炫耀自己的特立独行。他就是号称美国疯马的拳坛怪人查尔斯·本内特。可以看到这家伙一上场啊，就是拿着手机开着直播登上擂台，还在赛前大笑挑衅我们的中国选手。而我们的中国小伙巴拉金，来自内蒙古的中国轻量综合格斗运动员，表示一定要战胜这匹疯马，让他见识见识蒙古汉子的厉害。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您现在收看的是一场十分精彩的中美对局，我们的中国小伙巴拉金大战美国疯马拳坛怪人查尔斯·本内特。具体比赛结果究竟如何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好的，闲言少叙，第一回合比赛正式开始。可以看到啊，查尔斯连拳都不愿意接。哎呀，这个作秀的表情，我们的巴拉金是成功的拿到了一个正身位，是想给他摔下去。这个查尔斯还是实力很强的啊，可以看到这个力量上来说，不太好摔，反抗的很厉害。这个确实是个性太强了。巴拉金想压制他有些困难，查尔斯。绰号疯马嘛，刚才你也看到了，在宣传片中这个查尔斯各种奇怪的行为。他出身于这个美国的贫民窟，甚至有时候啊，大家都觉得他比赛的时候是不是嗑药了，他吃药的感觉，整个人疯疯癫癫的状态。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作为美国的拳坛怪人，他实力确实很强。好的，可以看到这个查尔斯的体能好像是有一些下降，我们的巴拉金也是成功压制住他。现在这个疯马也不着急啊。对，你看这个疯马确实是很有这种大将之风啊。对，这个大将中的这个另类啊。确实是在这个综合格斗界啊，无敌。对，有点这种综合格斗界的周星。哎呦，我们的巴拉金非常的不错，可以看出已经是死死控制住查尔斯了。这个巴拉金呢，出身于内蒙古，小时候家里是放羊的啊，经常是跟羊摔跤，地面作战是非常的强。这查尔斯是生活在这个美国贫民窟啊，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摔，只能摔水泥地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论地面来说，应该是没法打过我们的巴拉金。要拿背做裸脚，但是破坏掉了。好，你看，典型的啊，很好，可以等下位。这个真是好，对，一个人站好几分钟，对，就大家就会想，这到底是什么人要这么长时间？所以就尤其关注他的比赛。对，每次都是戴着一耳机，听着音乐，摇头晃脑，自拍的，对，还玩自拍。好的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巴拉金虽然是拿到了正身位，但是占据不到什么优势啊。这个查尔斯不说别的，防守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的巴拉金是没有太多的进攻机会。好的，逼至蓝边，哎呦，不小心被查尔斯挣脱的可能性很大。就一样，
对，去拱，在这水状里打也好了，思维压制。现在来说，这个东马还没有做一些实际的进攻动作啊。我们的巴拉金也是竭尽自己的全力在压制这个查尔斯。但是查尔斯啊，这个甭管别的，身体素质确实不错，他好像比我们的巴拉金还高一点吧。可以看到这个肌肉也是，很壮硕的。可以给他安一个。横马现在没有像样的拳呢，我觉得他一直在收着劲儿。对。也意识到。好的，逼至蓝边，再次拿到一个正身位，我们的巴拉金可以开始考虑进攻了。啊，是想做裸脚是吗？不知道我们的巴拉金能不能让他重现一回他的梦魇。不能把我怎么着？对，所以看巴拉金啊，充分的把这个时机把握。对，太多的急动作啊。你看，地面转移也很快啊。张老师所说的这个现象，我其实觉得70%、80%是有赖于风马。对，是他在控制这个，整个的比赛节奏是他控制。对。好的，目前来看的话，节奏依旧是在查尔斯这一面，情况不容乐观。虽然我们的巴拉金拿到优势位，但是这个进攻啊，观众朋友们可以看到啊，没有几次有效进攻。查尔斯也是在把控着这个整个比赛的节奏，不让你进攻，你就是做不到，有一些难受。你看，即便是过了腿，也不能做太多的动作。对，说真话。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第一回合比赛正式结束，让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回合。我们的巴拉金火气也很大啊，进攻欲望很强，上来接着想跟查尔斯打一个地面。这个第一回合的话，确实是巴拉金不太占优，但是查尔斯的体能消耗的也很快。我们的内蒙古小伙们平时吃都是奶茶、牛羊肉长大的。你看这个动作很放松啊，对，发力是。到这儿，骑上去。这个位置风马给的太轻松了，就送了这么一个位置。有没有摸脚？好的，漂亮，打死角已经形成了，这个位置非常的棒啊，就看我们的巴拉金能不能坚持住。输了，太拖大了。你看巴拉金的腰一直在往前拱。对。应该是有点晕过去啊。我们看看风马的手最后是软下来的，我们看一下，拍，漂亮，拍手放弃比赛，让我们恭喜我们的巴拉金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。可以看到已经是被我们的巴拉金啊累得不省人事了，漂亮，真是有血性的蒙古汉子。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感谢您的收看与支持，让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巴拉金第二回合59秒降服获胜。有请颁奖嘉宾，贵州喜酒销售公司山东片区总经理夏宏祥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我操，牛逼！中国散打王狂摔399胜泰国拳王18次，甚至还有2次将对手摔飞出擂台，引来泰国官方严重抗议。有人说刘海龙有多强，中国散打水平就有多高。这是刘海龙职业生涯最凶猛一战，对战拥有399胜、横跨3个级别冠军的泰国拳王，竟丝毫没有畏惧。打到最嗨的时候，甚至还把这位泰国拳王直接扔飞出擂台。刘海龙的对手戈邦贵生涯战绩399胜16负。作为曾经横扫泰国拳坛的不败王者，他经常用断肠裂骨的钢铁右腿踢飞对手。不管你是哪国的精兵强将，还是世界冠军，都能一招鞭腿轻松搞定。还曾2回合将日本空手道冠军打到狗血淋头，下跪求饶。而此时刘海龙在国内同样也是难寻敌手，无可奈何，只能从内战打到外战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比赛已经开始，来看一下红方选手红色短裤便是刘海龙，那么蓝方选手白色裤衩，漂亮，比赛开始不到5秒钟啊，这个大力的砍腿，然后这个泰国拳王啊，连这个萨瓦迪卡还没说完就被干翻了。
好，来看一下蓝方选手，便是戈邦贵啊，上战绩399胜16负，最高时连胜达到过130连胜，好有意思。那这个时候双方啊，在各自的国家几乎都是难寻敌手的状态。大劲摔，我看这个刘海龙这个摔跤技术不错。刘海龙选手呢，他技术全面，而且呢，他的攻击力也非常强，在场上战术意识也很好。对，但是我们知道他对手啊，好，观众朋友们可以看到，刘海龙刚刚是一个倒拔垂杨柳，非常恐怖。对方的戈邦贵啊，哪儿见过这种世面呢？因为他是一个泰拳选手，经常打拳腿功夫，但是摔这一块他并不是很擅长。而且本场比赛结束之后呢，世界的自由搏击也是因为刘海龙啊更改了规则，不允许刘海龙啊再摔了啊，因为这招别人不会啊，别人也学不会。但是洛贝的选手啊，绝对不能小看，他今年29岁，他多次获得过金腰带，而且这个选手特点呢，他的左腿骑重，经常的能够一锤定音，所以刘海龙碰到这么一个老将。确实呢，不到比赛的钟声最后响起，那个比赛呢就绝对不能够掉以轻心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比赛第一回合结束，打的的确是非常的精彩。那么曾经有人说啊，说刘海龙有多强，那么中国的散打水平啊就有多高啊。那这句话我是完全认同的，因为当时的刘海龙呢就是我们中国散打水平的一个标杆。但是赛前啊，大家呢认识戈邦贵啊会多一些，认识这个刘海龙会少一些啊，在国际上。就是赛前的话，看好刘海龙的人并不是很多，所以说赛前极大部分的人呢都比较看好对方的戈邦贵啊，因为对方几乎啊他是没输过。好，接来看一下双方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，精彩对局，让我们废话少说。自己是王中王，中国王中王的气势上，一股王气。对。好了，第二回合开始。一般来说，泰国选手呢，第3回合才真正是亮出看家本领。而且泰国选手啊，他们打的是意识品质非常顽强，对，不会。好，连续的换腿，那么双方在第二回合上来都很稳啊。这戈邦贵他不敢动了，然后他不敢动了啊，他怕他冲过来会被这个刘海龙扔出去。好的，刚说到扔出去，什么情况？哎呦，什么情况？这个扔飞出了一台，没见过这种场面，没见过。而且我们看现场的观众们都已经是欢呼雀跃，都是很兴奋，没见过啊，都站起来了。对。膝盖。因为双方掌握的这个尺度的时间不太一样。好，我们看这个戈邦贵现在肯定是有点怀疑人生了，肯定是懵了啊，因为对方拳法的确很厉害啊，腿法也很厉害。那么想过来拼的时候啊，还不太敢，因为怕刘海龙呢直接把他扔出去，而且现在刘海龙把对方的护具啊都给砸飞了。好，比赛继续进行。第二回合还有30秒钟的时间。那么之前有很多人说啊，说死神方面是刘海龙的传人，我个人感觉他们的风格和体系啊就差很多。刘海龙的属于这种比较劲爆啊，打外敌的时候非常猛。好，我们看这个戈邦贵，他也想来这一套，要摔我们。但是这个泰拳规则里他没教你怎么摔啊，那你怎么摔？好，最后的10秒钟。哦呦，劈挂腿！好，前摆后摆，最后的2秒钟啊，还打出一波连击，非常的漂亮。好，接来看一下双方第3回合的精彩表现，精彩的对局。好漂亮，这个腿很快啊。我们看速度上来说呢，刘海龙体能肯定是没问题。经常在用他的
左腿一锤定音，这点刘海龙绝对不能够轻敌。刚才我们看到是台下的这个转播席上啊，一片虚惊，怕又要出到这个转播台上来，再把扔出来。好，我们看，观众朋友们，这个刘海龙今天的战术没别的啊，就是摔，就是想把对方啊扔出擂台。好，我们看对方割帮跪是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因为泰拳的这个规则里他就没有摔跤，他就不会摔跤啊，所以说我们今天呢也是算是用了一个非常不错的战术。好，有一次，掀翻在地。现在让这个洛贝啊，他整个他有劲儿使不出来。但是我还是比较担心，因为刘海龙向前扑的时候，刚才是用了转身的一个边锤。因为我还是担心呢，作为洛贝这个老选手，他经验非常丰富，而且杀伤力很强。在近身的时候，我对他的肘和他的膝，有可能还是会发挥威力的。刚刚刘海龙又是一个倒拔垂杨柳，我们看现场的中国观众已经沸腾了，但是现场裁判终止了比赛，因为这个割帮跪啊，我个人感觉他应该受伤了啊，应该是受伤了，但是具体什么伤不清楚。哎呦，这个是对方的脸上被摔出了一个口子，我的天哪！那么这个属于我们硬把对方的脸啊砸出了一个伤口，很恐怖啊，的确是很恐怖。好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双方第4回合的精彩表现、精彩对局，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，因为这场比赛第4回合非常的精彩。把这个兢兢业业的比赛打到底，不要大意。来起来，来，等下看下去，拿球看看右给他，好紧吧，注意点啊，不要进车，要加进去。哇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看这个泰国拳王不行了，又一次被扔飞出擂台。这个比赛的确是太刺激了啊！那虽然说这场比赛举办的时间啊很早啊，2003年，但是当年的比赛，我个人感觉比现在的很多比赛要精彩。还向刘海龙在那里招手，说来，看见你再来。我们看连续的抱摔啊，让对方的割帮跪已经有点不行了啊，整个人很软，体能上不太行了。你看，包括他的擅长的扫腿啊，也没有力度了，移动速度也很慢啊。最主要的是，你看他不敢出腿啊，一出腿，刘海龙立马抓住，像抓起个鸡仔一样啊，把对方摔在地上。确实技术全面，而且做得非常娴熟。现在刘海龙要打得非常耐气。双方体力都是有明显的下降。对。最后几秒钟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本场比赛最终的裁判是临时终止了对局，因为不能打了啊！这个割帮跪啊，已经没有了体能。那么恭喜刘海龙，不愧是中国散打界的标杆，不愧是刘海龙。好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